我不能。我不允许你。如果要你拿掉这个孩子，
你的心。彤彤，别跑了，一身汗。来来来，快过来，奶奶给你擦擦啊。哎呦，你看看你啊！来来来，给他喝点饮料啊。喝点水啊，乖。嗯，真乖，来喝点水。哎呦，宝贝儿。哦，好好好，宝贝乖。来，去玩吧。彤彤，快过来。来，我们去找爸爸啊。啊，好。爸爸。长得和梧桐真像。爸爸，我要抱抱妹妹。妹妹现在还小，长大了以后给你抱，好不好？来，亲她一下。嗯嘛。哥，我们过去吧。嗯，走。哎呀，志玲啊，要是没有梧桐的话，我们哪有今天这个家呀？啊！只可惜啊，我们没有早一点理解这孩子的心意。嗯，妈。一切都还不算太晚，